点绛唇，桃源，宋，秦观。醉漾轻舟，信流引到花深处。尘缘香雾，无计花间住。烟水茫茫，千里斜阳暮。山无数，乱红如雨，不计来时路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醉酒后荡漾着小船，任流水引着轻舟飘向花草深处，现实世界的名利缠身不能解脱，没有办法在这如花的仙境住下去。烟水茫茫，笼罩在夕阳的余晖里，两岸重峦叠嶂，晚风吹来，落花如雨，竟然不记得来时走过的路了。